很高兴今天能够出席2008年的国土安全与科技应用的国际研讨会。这是行政院连续4年来举办这一个有关的国际研讨会。我们看到国内外的贵宾非常踊跃的参加，让我们感到各国政府、科技界、学术界，甚至于产业界，对于国土安全的议题还有相关的科技和产业都非常的重视，也非常的关心。首先要向各位热心的参与表示欢迎和感谢的意思。国土安全议题自从911事件以来一直是世界各国政府关心的一个重要的议题。如何借由风险评估来掌握潜在的危险、潜在的威胁，来强化各项预防应应的措施，保护人民的生命财产的安全，是各国政府不可回避的责任，也是许多政府施政的重点。尽管台湾受到国际恐怖主义的威胁可能相对的不高，但是仍然必须要面对譬如说台风、地震、土石流、大规模的这个疫病、网络瘫痪等等的灾害的危机。那么这些威胁都是我们应该深切注意。台湾作为一个高度现代化的国家，无论是在经济或者是在生活上都高度的依赖一些维生件供应，如水电、能源、通信、网络、金融、交通这些关键的基础设施。这些关键的设施和系统一旦因为不管是天然的或者是人为的破坏遭到中断的时候，不只影响我们日常生活，甚至会冲击到产业、金融、股市、贸易这些正常的运作，让对国家呢会造成非常大的伤害。以台湾而言，2005年的时候，我们曾经也因为台风而造成水库石门水库的这个水浊度的飙高，冲击了整个北部地区的民生和工业的用水，甚至于危及到科学园区的运作。2006年的时候，恒春的地震造成了房山的海缆断裂，不止中断了网络和通讯的服务，甚至冲击了亚太地区金融服务的系统。以上这些案例都充分的说明，在我们现代化的社会当中，由于大量的依赖各种关键的基础设施跟系统， 也同时就潜在了这些系统的脆弱性很可能遭遇的危机。作为一个现代化的政府，应该对这些系统的威胁与脆弱性能够预先掌握，并采取各项强化防护的作为。这与我们近年来我本人几次的要求，我们所有的相关单位一定要加强做好风险评估以及危险管理、危机管理 的工作，这个精神是完全一致的。那 这也就是今天我们这个研讨会所召开的一个重要的意义。本人在所以不厌其烦的再次提醒我们的主管相关单位，对于关键的基础设施的部分务必要将这一些业务列为重要的工作，就是这个原因。各项的这个关键基础设施在进行风险评估以后，接着就是安全防护方面强化的作为。而在安全防护方面呢，我们台湾不论是在监控设备、辨识科技、软体设计这些方面呢，其实都有相当的基础和优势。我们希望借由这一次会议的召开，汇聚国内外政府部门、产业界、科技界、学术界的专家学者们大家的创意跟构思，找出我们未来新的
产业发展空间。本人也请我们的经建会、经济部、国防部这些单位能够充分地掌握国际的趋势以及国内相关产业的优势，加强跟国际的合作，提升我们系统整合的能量，创造出台湾未来在安全产业方面发展的商机，就是在我们做好我们的这个安全工作之余的另外一项可能的贡献。